弊之战，大家都欢迎收看每周一到周日晚间九点播出的张友华挺三国。我们上一集都已经提到刘备的长江战略，但现在呢，我们来看看刘备如何去适应这个长江战略。诸葛亮他的隆中对讲的是长江战略的问题，这个是一般好一般研究三国很少注意的一个特殊的现象。因为毕竟刘备在荆州七年，他眼睛看的还是偷袭许都啊，或者是许昌啊，还有刘备他始终想要跟曹操决战中原。那诸葛亮的隆中对168个字的隆中对就跟他讲，曹操不能与他争锋，东吴的孙权你要好好的结盟，那剩下的关于长江流域的这一带。所以我们可以说三国有几个人不约而同的都已经提到了长江战略的问题。第一个是张宏，他提到了长江战略，第二个是鲁肃，第三个是甘宁，那第四个是周瑜，那第五个是诸葛亮。所以当刘备听到了隆中对里面的长江战略的时候，他应该会考虑到，就是说我长江战略如何实施。当然诸葛亮他的长江战略其实是非常简单，一个完整的荆州你必须拿下来，你有了荆州以后你再屠巴蜀，就是益州，这样你可以出荆襄以向宛洛，出秦川以向关中，这个基本上就是诸葛亮的想法。但是我们来看看赤壁战后刘备有没有拿到荆州。确切地说，其实刘备他拿到的荆州只是1/3的荆州而已，因为荆州他最主要的三个郡，南阳郡，还有江夏郡，还有江陵郡。那当然除了江陵郡就是长江以南的地方是属于刘备以外，他以北襄樊跟江夏的北部地区跟完整的南阳郡全部都在曹操的手上。这个时候你看刘备他只拿下了江南四郡，那换句话说这个在荆州里面都是偏远地区，那偏远地区它又不在荆州的核心地区里面，当然刘备就必须要找他结盟的对象，这个人的名字叫孙权，他向孙权借荆州。那借荆州只不过是借江陵而已，那勉勉强强孙权透过鲁肃的关系借到了江陵以后，可是我们再看看荆州最富庶的地区，无论是江夏，无论是襄樊，无论是南阳，全部都在曹操跟孙权的手上。这个时候那你拿下江陵，我们可以说江陵是一个军事重镇，但不是一个经济重镇。那刘备为了养这些兵他要怎么处理，所以他才回过头来想跟孙权，就是你干脆把江陵借给我。这个时候鲁肃他也是鼓励孙权把江陵借给刘备，原因非常简单，
多数曹操的敌人，多数曹操的敌人，让刘备能够承担曹操的一线攻击。那换句话说，长江战略就是我一再讲的两弱抗一强。如果一对一的话，孙权也好，刘备也好，全部都不是曹操的对手。但是两个加起来勉勉强强可以跟曹操抗衡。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来看看刘备在赤壁战后的两三年间，他是依偎于孙权和曹操之间。为什么我要这样讲？就是说赤壁战后，其实刘备他所拿到的是江南四郡。当然这个江南四郡里面，我们可以说虽然是刘备占领，但是他这个江南四郡最多只能往胶州发展，他没有办法向长江发展。这个时候刘备他应该怎么解决这个困局？我们看政治人物他解决困局的是有几种方式。第一种方式就是完完全全是按照他的战略进行，但是这个战略必须要有可操作性。任何的战略如果没有可操作性的话，这个战略是空谈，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呢？好，我们可以看他如何摆脱寄人篱下的痛苦。任何一个政治人物他面对他的困境的时候，就是我举蒋介石也好，蒋经国也好，李登辉也好，甚至于到现在的蔡英文也好，他如何摆脱困局？他如何摆脱困局？就是他要不要寄人篱下？就是台湾能够守得住，完完全全是因为美国幕后的支持。那美国幕后的支持就可以说明一件事情，这是不平等的联盟。那换句话说，就是寄人篱下。当你要打破寄人篱下的痛苦或者是局面的时候，你最好的方式要自立自强。但是刘备能不能自立自强，我们看到的就是庞统跟他讲的，从三国的角度你来看这件事情，你庞统跟他讲荆州没有办法立足。好，他说荆州荒产嘛，人物殆尽，因为一流人才全部都跟曹操返回北方去了。那你能够解释的就是荆州地方豪杰嘛，啊，所以荆州荒残，人物殆尽嘛，北有曹操，东有孙权嘛，鼎足之际难以寄生嘛。就是说你想要就隆中对来进行鼎足之际的话，那是不可能的。况且各位仔细去看江陵的西面一直到三峡口，那个是截至目前为止它的经济发展都不快速。它原因非常简单，因为它的陆路没有办法通洛阳，或者没有办法通邺城，它的水路只能够往长江走。那更重要的，这些地方汉族居住的人不多，几乎都是三越或者是中越，况且都是地方豪强武力。所以庞统那个时候跟他讲鼎足之际难以寄难以寄生的时候难以自生的时候，刘备他就想到我要不要向巴蜀。在这个时候曹操出了一个昏招，曹操出了什么昏招？他居然是要攻打张鲁。他平定了关中之乱以后，关中的马超、马腾、韩遂之乱以后，就是他就面向了汉中的张鲁。
就是因为曹操面向了汉中的张鲁，使刘璋感到紧张。那事实上，本来刘璋是臣服于曹操之下。为什么？赤壁战后，我们赤壁之战的整个过程当中，刘璋他曾经派兵去协同曹操攻打孙权跟刘备。那赤壁战后，曹操呢又把兵锋指向张鲁，就是威胁到了巴蜀。在这种情况之下，刘璋在张松、法正还有孟达等人的劝说之下，要迎刘备入益州。迎刘备入益州的时候，我们看唯有进入到益州，刘备的长江战略才能够形成。如果不入益州，光是荆州四郡他是没有办法，因为荆州四郡几乎只有一个河南省加上三分之一的湖北省而已，就是湖南湖北加了起来，这个地方养兵不足，经济发展落后。那更重要的，它是一个四面夹击之地。所谓四面夹击，北方是有曹操，东面有孙权，西面有刘璋，南面有泗县。所以刘备他长江战略的形成，他必须要通过孙权才能够达成。那他通过孙权才能够达成，那他做的是一个什么样的方式呢？孙权那个时候他告诉刘备说，我们共同去进发巴蜀。刘备反对，当然这个在《季汉辅臣传》里面已经讲得非常清楚，就是他的祖父叫做殷官，殷官反对，殷官说我们进攻巴蜀，而孙权在背后，退也不行进也不行，这个时候我们反而会被消灭掉。这个就是殷官的观点，是殷官的观点。那反射到刘备那个地方的时候，刘备也曾经讲过一句话。好，刘备他曾经讲了一句话，他说的确刘璋是我的皇室宗亲，所以我们不能够这样子。如果你真要越过我的防区进归巴蜀的话，我只好好披发左衽，好，披发左衽，然后入山修道去。所以刘备的长江战略，他势必要通过孙权才能达成。可是一旦达成以后，你长江战略又会跟孙权他产生摩擦。所以在这一种情况之下，我们再来看看，好，荆州人事已非，啊，刘备哈所能求成。好，为什么荆州人士，就是那我刚刚讲的，就是荆州第一流的人才全部都跟曹操返回北方，现在支持刘备的只剩下荆州的地方豪强，包含好习家、黄家，好习家、黄家还有霍家。那更重要的，这些荆州士族，地方士族，你还不能够讲说荆州当权派的士族，应该讲荆州在野派的士族。好，他们能够给刘备的，当然资源是非常的有限。所以我们仔细看啊，依偎于曹操跟孙权之间的刘备，他长江战略的形成比孙权晚了五年。各位知道战略是讲究时机，如果时机不在你的手上，你唯一能够做的就是尽人事。那尽人事也要有实力，这也就是说，从
建安十六年，曹操哈，曹操进攻张鲁。建安十六年，刘备进入巴蜀，都是同一年发生的事情。你这同一年所发生的事情，它说明了一个事实，就是曹操过于求成心切，所以导致了刘璋的恐慌。当然，这些都是赤壁之战的后遗症。赤壁之战由于曹操败北，当他败北的时候，那刘璋就不想臣服于他，他继续的想要做他的巴蜀之王。然而，当曹操进攻汉中张鲁的时候，他造成巴蜀内部均衡的破坏。在这一种情况之下，刘璋接受了法正、张松、孟达等人的建议，迎刘备进入巴蜀。他主要是防御曹操，也防御张鲁。所以刘璋下的这一步棋，我们可以说这是赤壁之战的后遗症。那这个赤壁之战的后遗症也说明了一点，就是说当长江战略你想要形成，甚至于你进而可以南北对抗的时候，你的中心思想究竟是什么？我们看不出刘备这个时候他的长江战略究竟那是什么，他只能够走一步算一步。那走一步算一步，我们可以看到刘备进入巴蜀之前他做了三件事情。第一个，他都带着是老弱残兵进入巴蜀，所以他的资本有限。那第二个，相关重要的重兵他全部都放在荆州，他认为荆州是他的根基所在，所以他不敢把荆州所有的资源带向巴蜀。这也导致了刘备他入川他为什么会打得那么辛苦的原因所在。然后第三个，刘备他的战略眼光的确是发生了问题。为什么他发生了问题？就是说刘备认为他进入巴蜀他要修身养息，那事实上这也是刘备的不得已，但是这一种不得已被庞统、被法正点破了以后，我们就可以理解到，就是刘备这个人他对于战术他是非常非非常的精巧，就是说他看战术是非常的精巧，可是他看战略的时候他往往不识大局。这也导致了未来刘备称帝的过程中巴蜀内部为什么会有那么多的问题。所以我们今天讲就是说成就帝业完完全全是拼装而来的刘备，当他依偎于曹操跟孙权之间，他想要急着建立功业，甚至于建立抗曹的基地，这个时候他犯了一个重要的错误。他应该连结孙权先固守荆州以后，或者是徐图在局以后再面向巴蜀。当然这个中间还有庞统的因素，还有法正的因素，那这些因素结合起来，刘备的长江战略虽然形成，而后他进入到巴蜀，而荆州丢失之后，他只能够北出秦川，这个就不是属于长江战略的一部分，而是法正所提的汉中战略。当然我们今天看这一段历史，它给政治人物有一个很大的启示，任何的战略
必须要有可操作性，除了可操作性以外，那更重要的战略必须要有它的根基，就是你看大局的时候你要怎么看。所以从三国来看，刘备他几乎好是一个失败者，但是这个失败者也累积了部分的经验，让他能够称王称帝。那主要的关键，确切的说，还是急于求成。所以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刘备在制定任何的战略过程当中，急于求成是他一生最大的致命伤。人的智慧随阅读而成长。今天我介绍一本书，是由暖暖书屋出版的马基维利所著的，叫做《君主论》。过去也有人叫做《君王论》。那这部书是政治学的经典。为什么会是经典？原因非常简单，它体现了现代的精神，而又能够回顾过去。那通常来讲，哈，《君王论》为什么是政治哲学必修的一门课？原因非常简单，《君主论》他讲了很多的理论，活生生的都展现在现代的社会上。他不但对于一般的领导者，甚至于对于一般的工商企业，对于如何统御，甚至于如何做决策，都有非常精彩的描述。所以看了《君王论》或者《君主论》，我们就可以理解政治也好，决策也好，甚至于在管理也好，在复杂的人际关系当中，他如何能够出类拔萃，成为一位勇者。这是君主论他所论述的核心，非常适合于现代人阅读。这是一部好书，值得您参考。